车间里又来一台宝马8，这是来维修压缩机的。我们上车看一下故障。现在读取一下它的一个故障，可以看到这个空调压缩机礼报，由于识别到高压车在网络中过压或低电压而关闭。现在是空调是不能用的。现在打开空调，它是没有反应的，也不冷的。有没有听见压缩机在运转？读取一下数据流，看一下空调压缩机里面一个数据流，可以看到这个高压车载网络电压它只有12伏，这个是不对的，这个肯定是一个压缩机损坏导致的。我们现在就去拆压缩机，把前盖打开，空调压缩机就装在这个部分。这里，这个 i8 的压缩机我们已经拆出来了。我们先检查一下后面的这个电路板。我们先把后盖给它打开，测量一下里边这个电路板。后盖我们已经打开了，先测一下它的一个 IGBT， 看有没有短路，有没有明显的故障。IGBT 都是好的，那可能就是低压方面出问题了。我们来进行一个测量。现在把这个原车的拆下来，检查一下它的一个机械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打开，发现里面都已经打烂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要把这个动盘、净盘更换掉，然后把这里面清洗干净就行。这个压缩机我们已经修好了，我们上平台测试一下。现在还已经正常运动。现在这个车我们已经修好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数据流。之前我们读数据流的时候，它的这个压缩机里面，它的这个电压是很低的。现在它的这电压是正常的。压缩机我们已经修好了，蒸发箱的温度是3度，都正常了。空调的空调也很冷。试车一切正常，现在是纯电行驶。维修完成。